韩星，体育系毕业，嗯从没学习过出版相关的专业课程，嗯，没有。那么，有没有参加过工作？我大学的时候做过兼职啊。求职意向：总裁助理。你能说一说你应聘这个职位的理由是什么？ 因为我是陆老师多年的读者，我非常喜欢他的书，所以，我希望能留在他身边，工作和学习。别紧张，坐下，坐下。那你觉得你的优势在哪儿？我认为，想要成为一名总裁助理，最需要具备的特质就是胆大心细。我胆子特别大，我从小就是。 比一般男孩子胆子都要大，很多男生怎么办？你们继续，就当我不存在。陆师兄，他怎么会出现啊？除了胆大心细之外，你认为你还有什么其他的优势吗？ 我是运动员出身，运动员生涯教会我不达胜利绝不罢休，不抛弃不放弃。你是运动员。嗯，不抛弃不放弃，所以你为什么放弃你的运动生涯呢？我说话啊，南星。 为什么这么紧张？你说话。我，哎，叶总，您怎么也来了？我找他。你怎么跑这儿来了？我随便看看。你们继续。 只是面试一个助理，你一个公司总裁亲自出马，还盯着一个小女孩不放，怎么？稿子写完了，这么闲、啊？怎么就说不出话来了呢？是不是傻？喂，哪位？请问是南星吗？是啊。啊、哦，你好。 我是 X 文化的 HR，您昨天是有来我们公司面试总裁助理的职位是吗？对。啊，我是要通知你，恭喜你被录取了。对不起，我太激动了，我以为自己被刷下去了。您的确是被录取了，详细的通知呢都在邮件里面，已经发送到您的邮箱里了。好，好的，我看一下。 真的，我收到了。没问题的话，就等您明天来公司报道了。好，谢谢啊。哇，真的！X 文化，陆师兄，他该不会是认出我来了吧？他该不会是在什么签售会上看见我了吧？ 不行，我不能这样，这样别人就会觉得我是走后门进去的。老板子，你是运动员，不抛弃不放弃。 所以你为什么放弃你的运动生涯呢？我，你怎么还在啊？嗯，老板，他是给您新聘的助理，叫南星，叶总已经见过了。 我完了，我完了，我又卡住了，老板一定会不高兴、啊。男性，你也别太担心啊，反正估计也不会有下次。哎呦，男性，刚才肯定给他留下了不好的印象，我该怎么挽回一下啊？老板好，怎么办？ 这次无论如何都要主动开口跟他说话，我一定要给他留下一个好印象。不要紧张，就像平时一样。有事吗、啊？您？万星，你在干嘛？你疯了吗？说成这样还不如不说。啊。呃 我这周会在家写稿，没什么事儿可以教你。你待在这儿或者回家都可以。不行，这样怎么留下来？客气啥呀？去你家陪你都行啊。我自己真的可以。 天爷啊！杀了我吧！不不不，我已经是个死人了，我已经社会性死亡了。如果没人开门。 密码八八二五二五二。老板，我是南星，我过来拿稿子的。你在家吗？那我进来了。 爹，娘，你去看一下那边。你先别慌，我去看看。 可惜他还活着。搞什么、啊？原来是玫瑰预言啊！换个别的颜色不行吗？搞得跟自杀一样。好了。他就是你老板啊。他真的只是晕倒了。从脉象上来看，他常年过度劳累。 这两天又气血不足，不过没什么大事儿，扎两针就好了。气血不足的话，我是不是得给他炖点鸡汤，或者买点人参，还是要送他去医院啊？嗯。 谁啊？啊哈！没想到吧，是我。你？你们怎么在我家？我来拿稿子呀。叶青让你过来的。可不嘛，瞧你虚的，洗个澡都能晕倒。你什么情况？气血不足。 老毛病了，冰箱里面有吃的，帮我要拿点过来吧。你去。嗯，腿麻了，走不了。 是他邻居，刚刚是我送他过来的。嗯，不好意思啊，让你见笑了。没什么事儿，我们先走了。嗯 我刚刚真的主动跟他说了那些话、啊，我明天要不还是辞职算了。你对他的态度有点特别啊。这不很明显吗？他是我老板。你喜欢他？对啊。我是他多年的读者，我当然喜欢他了。我说的不是这种喜欢。那是哪种喜欢？ 是那种，你想要和他有一段刻骨铭心的爱情的那种喜欢。什么呀？我对他只是崇拜。你应该早点告诉我，我就帮你推波助澜一下嘛。那这个事儿就成了。你这人思想也太邪恶了吧！如果谈恋爱有这么简单的话，我也不至于母胎单身到现在了，好不好、嗯？这事儿本来就很简单，是你自己不敢而已。我不。 哦，oh, 你的意思是说，我现在随便勾引勾引你，你也会心动是吧？在等待，等着谁？在期待。 大家好，让一下，让一下，不好意思，让一下。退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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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退后。我们退。这个是老板的快递，你帮他拿到他办公室去。啊，好。 大家，大家回去等一样的，好不好？老板。妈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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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好般配哦、啊！你就这么把女主写死了，读者的情绪怎么安抚？啊？你看外面乱成什么样子了！这本来就是一件很悲痛的事情，他们觉得悲痛不是很正常的吗？这么大一件事儿，你不能提前通知我，让我做个准备吗？非得我在微博热搜上看见才知道？创作是一件很私人的事情，难道我还需要提前通知吗？你谈恋爱之前为什么不通知我呢？哦，你是因为这个事儿啊？ 我劳动合同里有规定过不准谈恋爱吗？那，至少耽误你工作了吧？你想想，要是是你过来拿这个稿子，我们就可以当面交流。这完全是两码事，这些事情本来就应该男性去做。我又不是因为谈恋爱才不做你助理的。算了，反正现在稿子已经发出去了，舆论也起来了。你听听外面的声音，想想该怎么办。 能写死就不能写活吗？笔在我手上，你什么意思、啊？ 行你在这干什么呀？我，你的快递。走吧好。老板，老板，我觉得你做的不对。 你不应该自己悄悄地处理这件事情，你应该赶快报警。你知道，作为一个悬疑作家，每天要收到多少这样的威胁吗？你现在去微博上面搜一搜我的名字，里面有成千上万的人在诅咒我。你觉得，警察抓得过来吗？可是他跟网上那些键盘侠不一样，他们明显就是在模仿你书里的杀人情节啊，而且他都找了咱们公司来了。 说不定已经在跟踪你了。你知道我们公司现在在网络上遭受多大的压力吗？如果这个事儿弄到警察局去，查出来什么事也没有，怎么办？我都说了，没有什么事情发生，也永远不会发生。那咱们就不管吗？怎么管？他们就只是需要发泄情绪，他们不会做其他的事情的。可是万一，万一真的发生了什么事情的话？ 不行，我觉得我们需要报警啊！我都说了不用报警，他们不会干什么其他的事情。我不能看着你在危险里面，我却不管你。不行，我一定要抓住他。怎么抓？你抓得到吗？你不会是为了转正故意在我面前表现自己吧？我不是为了转正，我是为了您的安全。我的安全没有问题。不行，我一定要抓住他。你烦不烦？你才，老板。 你不会是因为以为我想让你帮我转正，你不愿意，所以才不让我抓吧？我不愿意。行，你要是抓到他，我就给你转正。啊，那这么说定了。我在干嘛？